在这个全新的2022年里面，祝你如虎添翼，虎虎生风，岁岁平安，万事如意。属老鼠的朋友，今年2022年呢是一个提高警觉的一年哦。你有三防呢，接下来我会跟你说哪三防你需要特别注意的呢。所以呢，今年你要做好防范措施、防卫措施来保护自己的身体啦。OK， 三防就是防止受伤、防止灾难、防止病毒。OK， 这三防要做好来哦。第一个防，你要慎用利器啊，所有尖锐的工具啊，剪刀啊，菜刀啊，其他的工具等等呢，你都要特别小心的去 handle 它们呐、啊。因为呢，你去用这些利器的时候呢，特别容易呢会割伤自己啊。所以呢，这是你的第一防啊，皮外伤。OK， 皮外伤的方面呢，比如说你的皮肤割伤啊，或者是擦伤啊，会造成一些伤痕之类的，概率比较高一点。也可能呢是一些小型的手术啊，或者是跌伤、跌倒这样的。除此之外呢，你要留心哦，一些家具的陷阱。家具陷阱呢是无处不在的，我们平时没有去察觉呢。2022年呢，你会特别的，去感受到这些处处的家具陷阱到底是哪里了。比如说你的一些楼梯口啊，你的走楼梯的时候啊，会不小心滑倒或者是跌下来啊等等的。所以楼梯是非常的、非常的危险的一个地方。家具陷阱，第一楼梯了。接下来呢，就有地板哦。你平时擦地的时候，地板滑不滑啊？或者是你的鞋子啊？你走在广场的时候，你的鞋子的下面的底的 rubber， 你看看有没有比较磨到比较滑了？你要注意啊，你要换过一个新的鞋子，来防止跌倒哦。还有厕所也是另一个家居陷阱的。要怎么防止擦伤、防止割伤、防止跌倒、防止这些皮肤上面的皮外伤呢？就是要远离一些高风险的地方啦，也是要远离一些高风险的娱乐活动啦，比如说过山车啊，或者是水上运动啊、溜冰啊，这些高风险算是高风险的一些运动啦，就是比较有概率呢会跌倒了。然后就算呢不是任影年也好呢，属老鼠的朋友呢也不要这样去冒险哦，去追求一时的快感、一时的刺激，而搭上那个云霄飞车，而搭上那个跳楼机等等的。OK， 这些高风险的娱乐活动呢，都是尽量的避免，能够不参与，绝不参与啊，好吗？刚刚我们说嘛，防止割伤嘛，所以呢，在我们用利器的时候呢，特别的小心，打起12分精神啊，去切，就是一心不能二用哦。你切东西的时候，不要讲看一边看电视啊，或者一边讲话一边切东西啊，要专心。OK， 同一个时间只做一件事，你就专心的切。尤其是你在做利器的时候，或者是剪纸的时候，就是专心的去handle 这些利器了。第二防就是防止灾难了。OK， 防止灾难。最容易就是先远离一些疫情严重的地区了，远离一些磁场不好的场所。今年呢，不宜探病，不宜送伤，可以免遭灾难，好吗？很容易呢就会感染到这些细菌而生病了。如果你接近这些比较低磁场、低能量的地方，或者是能量不好的地方呢，比较容易会感染到一些病毒、病菌啊，细菌会附在你身上了。所以呢，尽量避免不健康的场所，能量低迷的场所也千万不要接近，千万不要进去。除了身体可以回避这些灾难以外呢，我们也可以通过自心来回避这些灾难哦。自心就是防止心受到污染了。问题来了，什么是心受到污染呢？ OK， 就是定不下来的心，就是受污染的心了。不能定下来的心呢，就是妄心。现代的人呢，比较心浮气躁嘛，学了一点科学，就觉得可以改变自然生态，就惹到了地球生气发怒了，就会带来一些灾难嘛。只要呢，我们没有错误的观念，自然呢就可以平安了。这就是自心方面的。诶，现在的科学呢，也告诉我们，自心呢，除了心以外呢，还有情绪哦，我们也要自情绪。诶，心是阴，情绪呢就是元，有这个阴情绪发起来了，就变成一个不好的结果。所以呢，
情绪这个缘呢，有五毒的。诶，情绪有五毒：怨恨、恼怒、烦。如果你不清楚，你想要了解更多这些五毒如何治、如何根治这个五毒的话呢，你可以点击右上角的卡片链接去观看哦。嘿，怨恨、恼怒、烦这五毒，就代表这情绪不好了。心不好，情绪不好，就容易做错事、想错了、说错话，灾难呢就会随身而来了。是不是很严重呢？所以呢，我们身体远离灾难以外呢，我们的心呢也要保持很干净、很平等、很慈祥的心。今天我们打开网络、打开报纸呢，全世界的各个角落呢都是充满着杀盗妄淫，无所不为的，是非常可怕的，而且是非常严重的。听到这些讯息的时候呢，心里面呢也是很不舒服，也是很觉得很可悲的。要想要这个世界和平呢，灾难减少的话呢，真正的主宰是什么呢？要减少这些灾难，真正的主宰呢其实就是自己，不是别人哦。我们要治好我们自己的心，只要你的念头是善的，你的言语是善的，你的行为是善的，你就可以免除这些种种的祸害了。相反的，如果呢我们的起心动念呢都是损人利己的，处处都是以自己利益为目的的话呢，处处都是自私自利的话呢，灾难就会慢慢靠近你了。所以呢，要相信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你的心的意念呢善，纯净纯善，环境呢就会变得很美好了，境随心转。属鼠的朋友，今天的关键字呢就是养生。养生那么的容易记啊，养生养生。你见到任何的属鼠的朋友，第一句话就问他 Hello 养生养生啊，是不是特别容易呢？你今天养生了吗？你今天精神不错哦。身体就是我们灵魂的一件衣服来的，我们要好好保护这个躯体，这件衣服身体是拿来载道的，是拿来承载我们的道德的，我们的功德的。属鼠的朋友今年也可以多看看一些中医养生频道啊，或者是营养师的养生频道啊，我还有饮食频道啊等等的。今年呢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年呢，让你好好吃饭、好好的养生的一年了，好好的保身的一年了。这个呢就算是一个有形的营养，当然有形的营养之外，我们也要保护好我们自己的无形的营养，我们也要为我们的这件衣服啊、这个身体啊注入无形的营养。什么是无形的营养呢？无形的营养呢就是有道德有规矩啦，有道有德有规矩，就是无形的营养注入在我们这个身体，我们身体就会载道了，你就可以得到安定，远离灾难了。能够不出远门就不出远门哦。谢谢你的观看，喜欢的朋友呢可以按个喜欢。接下来呢我们也会陆续呢在这个频道呢更新其他生肖的2022年的运程，你的运势如何呢？你也可以点击这里去观看其他生肖的影片哦。欢迎分享，随喜功德，我们祝你一切吉祥，新年快乐，拜拜。